个人伫咧网络乌白传消息，因为武汉肺炎疫情继续拖，网络真侪假消息嘛拢无停过。刑事局接到民众报案，讲有网友伫咧网络闹话，讲毒品大麻会当杀死武汉肺炎。经过进一步调查，讲的人就是艺人郑浩贤，依照社会特殊维护法，该函送法办。另外，还有网友乌白传，讲台北市议员王世坚，伊讲台湾武汉肺炎已经超过500例，拢总200个人死。这个过程实在是伤过离经，嘛，互王世坚气甲提过。艺人谢浩贤去年底才逼出食大麻，交心的女朋友搁甲太太来冤家，如今争议搁再加一层。进前刑事局接到民众报案，讲有网友透过社群来咧传疫情的假消息，讲大麻会当杀死武汉肺炎。经过调查，这个网友竟然就是艺人谢浩贤。发现谢乃是接获国外友人传送上开不实讯息后，未经求证，该讯息的真伪及散布照片，那造成民众误认，而且寻后将依设置法第63条以散布谣言，那足以影响公共治安。就伫咧谢浩贤的个人的社群抛出大麻会当杀死武汉肺炎的假消息，下骹阁有民众来咧持赞，就惊引起民众误会。警方接到报案，随就来调查，因为大麻伫咧台湾是第2级的毒品，若网络的假消息，阁毋拿即件。就有网友伫咧面册写，顶摆甲台北市议员王世坚开讲的时阵讲到肺炎，伊讲即马台湾已经超过500例肺炎，死亡的个案就有200例，特别是花莲甲台北市拢是重灾区，但总统蔡英文一直毋敢来公布，这互台北市议员王世坚赶紧出面来讲，根本都无即件代志，是非常可恶的，这个引起我们社会不必要的恐慌。那么这一点是罪无可赦，就惊引起误会。王世坚已经收集相关的证据，讲为着名声一定会来提告。记者综合报道。